军备竞赛这个词想必大家都听过，指的是一个国家和另一个国家比拼谁的武器先进，谁的武器多。但是大家见过一个国家自己和自己搞上军备竞赛吗？那估计很多小伙伴听我讲到这里人就懵了，自己和自己搞军备竞赛，这怎么搞啊？把钱从左手倒到右手啊，做假账是吧？做假账。但实际上二战时候的日本还真是这么干的，因为二战时期日本的海军和陆军之间矛盾很大，大到如果有机会都恨不得杀对方全家的程度。所以啊，一个国家内部的2个部门啊，甚至搞起了军备竞赛。在那个年代啊，如果海军没有陆军的配合是不好干事情的，而陆军没有海军的配合也是同样的。但是呢，双方都拉不下脸来去求对方，那怎么办呢？你可能万万想不到，日本的陆军竟然下辖着一支海军，而日本的海军竟然下辖着一支陆军，都是自己培养的，从头开始搞自己的海陆军呢。日本的陆海军双方研究对方的科技术，研究的比自己还要透彻。我们不是说双方这个时候不装了吗？开始展现自己的科研成果。日本海军在二战期间的船舶总吨位只有150万吨，但是呢，日本陆军下辖的那支海军，他们的船舶总吨位却是210万吨。这还不算完，现在比较知名的神舟号、秋金丸、熊野丸这一系列的航母舰船，全是陆军造出来的。海军这边当然也没闲着呀，他们拿出了一系列的坦克、火炮科技。日本最好用的93式装甲自动车，竟然是海军研究出来的，而双方的这些最顶尖的科技又对对方是保密的。也就是说啊，日本陆军的最高科技在海军的手里，海军的最高科技在陆军的手里，双方又不给对面用，自己平时大多数时候又用不上，就放在那儿摆烂。而这种奇怪的军备竞赛啊，在飞机的制造上更是达到了巅峰。按理来说，不管是陆军还是海军都需要飞机，大家完全可以凑一凑买一个专利，然后各自拿回去研究呗。但是他们不，他们今天就是军费全用光，饿死死外边，也不和对方啊同流合污。于是呢，日本的海军和陆军在发完这种毒誓之后，就各自前往了欧洲，又分别前往了德国的2家不同的公司，用2份巨额的专利费用买到了同一台水冷活塞发动机。人家卖专利的德国公司人都傻了，为什么日本要买2份一模一样的发动机专利呢？买完了之后啊，他们双方还秘密的各自带回了自己的基地研究，并且封锁消息，绝不让对方知道自己的研究进度。但是问题是，他们研究出来之后都要交给三菱公司来负责生产。三菱公司一看人傻了，你们这是在……但是三菱也不好说呀，只能把造飞机的场地、员工、机械全都一式2份，严格保证两边不会有任何的情报泄露。然后一边给陆军造飞机，一边给海军造飞机。陆军和海军都觉得自己是掌握了尖端科技，但是殊不知双方用的是同样的技术。这个还不是最精彩的，最精彩的是等飞机的图纸来了，真正精彩的才刚开始。海军和陆军为了防止自己的飞机在战争期间被对方的飞行员白嫖，于是各自设计了一套操作方式，这就导致了海军、陆军各自的飞行员只能开自己这边的飞机，绝对开不动对方的飞机。因为这种情况延误了多少次战机，那真是数都数不过来。日本的陆军和海军就这样各自坚强，并且长期对立，一个说要北上干苏联，一个要南下干美国，属于是卧龙凤雏。而且再加上他们这种对立实在太严重了，到了后来有一些提案进行商量的时候，按理说大家作为一个国家的军人应该为这个国家效力，在面对任何的计划的时候应该抛开个人利益，先以国家利益为先。到了后来啊，日本海军和陆军的对立已经到了什么程度呢？海军提出一个议案，陆军说我身为陆军坚决反对海军的提案，连提案看都不带看的，就为了反对而疯狂反对。海军那边也不示弱呀，对于陆军的提案也是坚决不看，坚决反对。后来甚至出现了日本的陆军在诺门坎被苏联按在地上狂锤，锤完之后损失惨重，而得知了这个消息的日本海军一没有去支援，二没有想着如何挽回局势，而是在海上放起了礼炮，庆祝陆军伤亡过万，就割裂成这样。这位小伙伴问我，日本的海陆军矛盾到底有没有影响到战斗力？我想是肯定影响了的。但是不过没过多久啊，日本就战败了。波茨坦公告的发表让日本完全解除了军队武装，海军和陆军也就再也支棱不起来了。这才随着时间和全方面的军事教育，让日本海军和陆军之间的矛盾得到了缓和和淡化，但他们互相背刺的英姿却耀眼地印在了世界战争史上，甚至盖住了同样矛盾非常严重的代英军队的微光。小时候我们都学过一道数学题，叫1+1等于几。日本的海军和陆军告诉我们，我他妈先给对面来一刀，